大家好，这里是智能 AI 周一飞的频道。那上周苹果 WWDC 发布了支持台前调度的 iPadOS 16，同时呢进一步提升了外接显示设备的友好性。但作为智能眼镜爱好者的我呢，最关注的 Apple Glass 依然还是跳票状态。那如何去提早感受 Apple Glass 的魅力呢？机智的我看到手头的雷鸟 Air 刚好更新了固件，来进一步提升 iPad Pro 的显示颜色准确性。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两个更新碰撞下的奇妙效果。因为 iPad Pro 的 Type-C 接口是支持 DisplayPort 协议的，可以直接连接蓝鸟 Air 使用。这是蓝鸟 Air 在连接 iPadOS 15时的显示设备参数，包括 HDR 支持情况和更改显示模式，主要包括动态范围和帧率。连接后主界面以及包括大部分的这些 APP 画面呢，在我们这个眼镜16:9的这个眼镜里呢，裁剪了左右两边的画面，只能实现一个4:3的比例。 IO 腾 B 呢，四个视频播放 APP 只有腾讯和哔哩哔哩支持 AirPlay 模式，在眼镜里的16:9的全屏观影。在更新 iPad 16内测版后的表现，我们来看看参数设置。这里可以看到眼镜可以切换复制还是扩展模式。扩展模式下显示画面在眼镜里就很舒服了，它是填满了，加上雷鸟 AI 的高清高色域表现和大尺寸的画面效果，观影的沉浸感受就更强了。不过在 iPad Pro M1 版本还是存在音量不可调的问题，这个也要加油解决。当然我们可以通过外接蓝牙耳机方式实现音量控制，台前调度功能也实现了多窗口的显示，在雷鸟 Air 上实现了多窗口。当然从内测版来看，多窗口并不能带来什么生产力，只是单纯的多窗口显示而已，为了显示而显示。iPad Pro 2021呢，带 LiDAR 作为苹果 Air 布局的重要一环，在 iPad 上也有很多有趣的 AI 程序，不过只是在这个11寸的屏幕上体验感是不够强烈的，所以如果能结合眼镜，那肯定会很惊艳。我这里呢，就先通过 iPad Pro 的主机加上雷鸟 AI 的显示来体验。这个 AI 模型是 AI 世界提供的，这些模型在雷鸟 AI 眼镜里看来同样活灵活现，当然如果背景可以不显示就更完美了。我突然有一个奇怪的想法，既然 iPad Pro 是用虚拟内容结合摄像头拍摄现实环境，那如果我把摄像头画面给遮掉之后，这画面就变黑，在 AI 眼镜里不就是透明的背景了吗？那真是个机灵鬼啊。你看这样在雷鸟 AI 里看到的是不是更有 AI 的感觉？不过因为系统呢还需要结合摄像头的内容进行一个修正啊，包括定位啊这些，这个体验也不太好。不过话说回来，雷鸟 AI 的定义就是一款口袋便携影院，我能想到的应用场景包括日常代替手机刷剧来缓解我们的颈椎的疲劳感，然后出差时呢在车上酒店啊打消这些时光的大屏的观影需求啊，或者像我在办公室里就是为了比较光明正大的摸鱼啊，或者说晚上呢可能需要陪小孩子入睡，这个手机屏幕亮着呢会影响他睡眠，那么我们就带个雷鸟 Air 就是可以一边观影一边呢陪伴。当然如果真的要实现类似 iPad Pro 上的那个 AR 效果的话，眼镜款式雷鸟 AR 显示效果已经可以满足要求了，但是受制于传感器、算力、功耗、电池等方面的一些技术的限制，突破呢还需要厂商的继续努力。